我是巫族灵女苏慕烟，今日我要披麻戴孝的去成婚，因为我要嫁的女人，她要我的命。九皇子风洛尘自母亲死后就变得暴力无度，听闻已经杀了三任夫人，不过没关系，就算是死，我也要死进王府。正气，这就是我要的东西。本王送来的聘礼，王妃可还满意？王爷是指这些要命之物？不仅满意，还给王爷备了份回礼。方琪，王爷可知我们巫族乃上古神族之一，可操控风雨、强者，更能回溯时光。今日就让王爷开开眼。雨来，让你见识一下法力盖世、智勇无双的巫族第一高手的厉害。雨来，来，来！雨来。想要学好巫术，关键在于集中精力，控制意念。你来。哎呦，这哎哎哎！师傅呢？哎，救命啊！师傅！师傅，师傅，对不起，我尽力了。你母亲本是巫族圣女，奈何与凡胎俗骨结合，生下了你这么个令人费解的姑娘。也是，那师傅。你看我还有救吗？哼哼，寻那纯阳之体，收集天罡正气，开启灵根，脱胎换骨。天官赐福，百无禁忌，化为你。完了吗？我告诉你，我可是法力盖世、智勇无双的巫族第一高手。本王也告诉你，名号越长，死得越快。皇上已经赐婚，就算我死，也是死进王府，将来和你合埋一处。你，既然你一心求死，本王偏不让。你要干嘛？请王妃上轿。落轿。我告诉你啊，风洛尘这纯阳之气，整个北凉简直无人能敌。纯是够纯的，暴躁是真暴躁。恐怕这番嫁入王府，凶多吉少喽。王妃入府，须过三关。第一关，铜墙铁壁。风洛尘，你信不信，我一抬手把你们整个王府都拆了。王爷，王妃不会真的能把王府拆了吧？别躲在里面不出声，我知道你在家。他得有这个本事。无路。
第二关，十八罗汉阵，王妃请吧。你耍我们呢？这才五个，哪来的十八罗汉啊？天官赐福，百无禁忌，福运来，财神到。都不许写，我一定是斩。不够是不是？再来再来，多多益善。王爷，启禀王爷，账房里的金银珠宝都飞走了，拦都拦不住。这哪是招财神呀？王妃这简直就是金银珠宝的搬运工嘛！够了。不够不够，还有很多呢。本王说够了，入洞房吧。刚刚我来了呀！怎么，你也想要天罡正气啊？第三关，登堂入室。王妃，最后一关，有志者事竟成，加油！想洞房，你得有命爬上本王的床。这有什么难的？是你逼我的。交怀堆枕，拆横凤，融融春水，杨花梦。入。我的刚刚，春宵一刻美酒香，劝君快些解衣裳，妾身陪你喝一杯。啊！你是污言秽语，都哪里学来的？污言秽语！我告诉你，为了来你这儿，我下足了功夫。这一本正经是我从市集上买的，你看，这里面不仅词句精辟雅致，还有好多招式呢，像这个，天人合一。还有飞仙逐月，王爷你习武之人，一起研究研究吧。研究什么研究？你给本王拿远点。好好，不看不看，那我们直接来，直接来。你在我的幻境里还能被你欺负了不成？王爷，帝君大驾光临，属下抵挡不住。是我，你没事吧？哎，王爷，王爷，属下这儿疼，属下这儿疼，属下快不行了。王爷，快扶我去床上休息吧。我就不信了。哎，别！行了行了，为了这天罡正气，差点要了我半条命。素闻巫族有造梦之术，炉火纯青。现在看来，言过其实。感情不睦，本宫助你们一臂之力。行了行了，为了这天罡正气，差点要了我半条命。素闻巫族有造梦之术，炉火纯青。现在看来，言过其实。你不能因为我一个人都不行，
就看不起我们全族。再说了，你怎么知道我没有别的本事啊？你还能有什么本事？你都干了什么？也没有什么，一点小谜而已。王爷，一本正经上说，夫妻之间一点小情趣可以增加感情的，所以王爷，你应该多读点书。你竟敢对本王下药，本王警告你，离本王远点儿。哦，是吗？你现在是喊破嗓子都没有用了。王爷，来嘛，王爷。谁？谁敢动我刚刚？王爷，这个女人是用邪术爬上您的床，非奸即恶，趁他还没醒，我宰了他。爸，他也不是靠什么邪术。不靠邪术靠什么？难道靠下药啊？对不起。父亲，八王爷，是我在，去查一下这女人和八王爷的关系。是。谁敢动我刚刚？我杀了你们！厚颜无耻！刚刚，刚刚呢？刚刚，八王爷在去南阳为质子之前，王妃与八王爷关系甚密，王妃的那块玉佩也是八王爷亲手所造。王妃会不会也与此事有关呀？周氏处心积虑，一直想找机会谋害王爷。之前就派了几名刺客入府行刺，王爷身处险境，好不容易才脱险。这次会不会连王妃也是周氏指使的刺客？本王觉得不是。若真是要行刺，大婚当夜就可以动手。何况周氏没有必要派一个和自己亲子有如此关系的人来，况且也没有如此不堪一击的刺客。新王妃的法术实在乱七八糟，都是些什么东西啊？王爷，有没有受伤啊？让我看看哪里受伤了。该不会是伤到了这里吧？你再往下看试试。既然你已嫁入王府，是不是该有个当王妃的样子？是是是。那是不是该替本王分担一些琐事？对对对。好，从今往后，王府内一切琐事皆由王妃操持。好，好，好。哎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优秀王妃的自我修养。优秀王妃的自我修养，第一条，一屋不扫，何以扫天下？身为王妃，应以身作则，每日清扫王府内外，保证本王目光所及之物，行之所至之处，时时如新，处处光洁。优秀王妃的自我修养，第二条。一衣不洗，何以洗天下？身为王妃，应负责本王所有义务，
保证本王衣冠肃正，仪表端正。优秀王妃的自我修养第三条，即为结发妻，知冷知热知三餐。身为王妃，应亲自操持三餐膳食，一粥一饭，一食一味，亲力亲为。烦死了。叔，嗯，这么些天过去了，王妃可有受不住？嗯，王妃非但没有受不住，还非常的享受。享受？嗯。我也刚做过的。其实我觉得王妃非常的单纯，单纯馋你身子。是谁？是谁在里面？我叫树，是王爷的贴身侍卫，整个王府除了王爷都听我的。哎，你叫初一是吧？啊，哎，有些规矩你刚来王府还不懂，王爷沐浴的时候不能打扰，不然啊，什么规矩不规矩的啊？我跟你说，论年纪你得叫我一声姐姐，论武功你得叫我一声祖宗，懂点规矩，没大没小的，滚！小气巴拉的，一点风度都没有！厚颜无耻，你连连职都不讲！你，哎，姑娘，王爷，王爷，昨晚，昨晚的事不准再提。
好美。哪儿美了？风洛尘，你倒是生龙活虎的，昨晚把我折腾得够呛。姑娘，大白天的不行这么说。反正我就是全身都疼，还有风寒之感，说是不是你害的？你再胡说一句试试。启禀王爷，娘娘有令，命王爷王妃即刻回宫赴宴。赴宴？哎，姑娘。哎，干嘛去？换件衣服，进宫吃席了。吃席。王爷，皇后突然召见，会不会有什么阴谋？去了便知。今日是王妃的回门，本宫令人备了一些好酒好菜。儿臣谢娘娘。嫣儿是巫族最出众的圣女，天资聪颖，大方得体，吃口食国鱼，年年都有鱼。天资聪颖啊，王爷，你也来一块，来块大蹄膀，福气万康。大方得体，娘娘也来一碗，来碗银耳汤，美貌不可挡。天真烂漫。不过本宫最近听到不少风言风语，说王爷对巫族不满，本宫以为你对这门亲事很是抵触呢。看来皇后这是场鸿门宴，两族婚约天赐良缘，儿臣怎么会不满意？哼，哦，那嫣儿为什么身上现在还佩戴着别的男子送的定情信？难不成王妃王爷故意做戏给本宫看？嫣儿，把你的玉佩给本宫看看，究竟是何人所赠？区区街边小物，是儿臣随手赠给王妃的，不必污了娘娘的眼。王妃不必可惜，这样的玉本王可以送你一屋子。王爷何必在本宫面前虚与委蛇？本宫不信你会接纳一个心有他属的妻子。娘娘，我没有。还是说王爷故意夫妻恩爱，实则另有他们，想要对付巫族？
也别留。遵命。若不是灵根护体，恐怕你早已是经脉枯竭之人。我想不通，姐姐为何要对我下如此重手？难道是傀儡术？什么是傀儡术？傀儡术是巫族禁止的邪术，是以金针操控人的意念。那姐姐她……傀儡术之所以被禁，是因损人精魄，毁人意志。若是时间长了，被操控之人恐会……那姐姐岂不是危在旦夕？倒也不是无法可解，只要毁了操控者施于傀儡之身的性物，再施以还魂之法，便可破这禁忌之术。有办法可解便好，我一定要救回我姐姐。皇后娘娘善用禁术，已是触发巫族大忌，可我看你如今灵根受损，法力不济，若想救回双儿，还需要做好万全的准备，不可轻举妄动，以免打草惊蛇。嗯。不要！哎呀，不好了！哎，公子，这点小事还是我来做吧。我做惯了，我来吧。哎呀，行军打仗这么久，我还卡不了柴了。哎呀，这是啥呀？这是人砍的吗？你这臭小子，能不能干点好事啊？砍柴还是不适合，晚上去做饭吧。这臭小子，烧饭也不适合我。我去相依。王爷，还有什么要洗的？王爷，要不然跟我洗。对，哎呀，王爷求你了，你别干活了，师傅，我们走。风洛尘，要不然你去练剑，或者看书，实在不行，你去睡觉。燕儿，我是不是很没用啊？寻常夫妻，男耕女织，共话桑麻，我连这些琐事都做不好，今后怎么让你过清闲日子？我知道夫君的意思，但是我们来日方长，不急于一时。哎呀，不好意思啊，这位深情款款的臭小子，咱就是说厨房都被你烧了，今晚咱们吃什么好啊？啊？我去打几条鱼，再打几只兔子，你就等着吧，老太婆。老太婆，哎，我陪你。哎，初夜，这个咋样？师傅，我跟你说，这种绿色的带灰的果子不要摘，有毒。哦，还有这个红色的，颜色鲜艳的果子也不要摘。哦。初夜，你真厉害，你为啥懂这么多？明明是你四肢不勤，五谷不分吧，跟着你家王爷那么久，习惯被人伺候了。哪有，我可喜欢伺候人了，以前我伺候王爷，以后我伺候你。别贫嘴了，赶紧摘果子吧。先跟你说好啊，摘不到果子的人晚上没饭吃。遵命。太棒了，夫君！夫君真棒，太棒了！
怎么去这么久啊？哎，饿死我老太婆了。苏慕烟在哪儿？双儿不进来喝杯茶吗？我看就没有这个必要了吧。怎么打起来了？走，快去看看。双儿为吐尸案。奶娘，奶娘，太婆，你们终于来了，一起受死死吧！姑娘，燕儿，你醒了。燕儿，你灵力还未恢复，快走。奶娘呢？燕儿，奶娘已经不在了。快走！为什么要这样？母子为什么要这样对我们？奶娘。欠下的血债，本王会一笔笔替他们要回来。王爷，不好了，敌军马上围上来了。我们快走。燕儿，快进屋，要快出。燕儿，姑娘，快进屋，连环咒。燕儿，你是否重伤？好不容易才醒过来，不要强用法力了。可是外面都是北凉兵，还有巫族的人，我们怎么抵挡？躲不掉，我们也只能杀出去了。拼死一战。初一，王爷，王爷，醒醒！王爷，醒醒！初一，初一和十五都不见了。
姑娘，再见了。初一在你身边这么久，事事都听你安排，这一次就许初一任性一回，替你也替王爷做一次主。我和十五是你们身边最近的人，由我们去引开追兵，不会令人起疑。今后初一再也没有办法陪伴你，服侍你，你和王爷一定要好好活下去。不许我再丢下你，再瞒着你，这回本王不再瞒你，江山皇权非本王之所欲，但既然避无可避，本王也绝不再退。
要死，我们一起死便是。你们是一个个上，还是一起上？母妃的仇，还有我的仇，今日一并清算。哼，不自量力！那些不要！天官赐福，百无禁忌，剑躯邪祟，雷震四方。好好好
姐姐，傀儡术刚解除，你得在宗院好好的休养。我会的，不过之后我打算离开宗院，四处去看看。从小到大，也未曾出去见过外面的世界。如今一切都结束了，我也该为自己打算打算。倒是你们，要多加小心。小心？这次你们闯皇宫抓皇后，不觉得一切都太顺利了吗？除非皇后啊，皇后啊，哎，皇后，坐坐坐坐。玉儿死了，玉儿死了，没了。皇后啊，朕给你带了你最喜欢的琼花玉露羹。知道朕最讨厌什么吗？朕最讨厌就是这琼花玉露羹，一闻到这味道朕就觉得恶心。可朕还是得亲手伺候你吃下，每天如此。你给辰儿下毒，朕当然也会。这毒呢，得下得不露声色，不着痕迹，让你根本不会提防朕。皇后，这是你最喜欢的琼花玉露。怎么会？法力怎么会突然消失？你当然不会提防朕，可朕没有一刻不在提防你。朕恨你。偌大一个北凉，却得受你们小小巫族的制约，这口气要朕怎么吞得下去？辰儿还是孝顺，朕都给他这个机会了，他却没有手刃杀母仇人。这又是你的亲儿，他不该死。玉儿有错，就错在他是巫族的后人。玉儿有错，臣妾有错，他错了，他错了。玉儿有错。
王爷，怎么了？可能进来时间太多，吓唬太大，有些乏了。皇后在王爷身上下的毒明明已经解了呀，为何王爷还会有毒发之症？没事，大抵是需要恢复一段时间。燕儿，要不我们离开王府，浪迹天涯吧？行啊，反正我还想看你砍柴将衣，看你摸鱼做饭。行，这话怎么听着像在讽刺本王？我哪有，我就是想和王爷一起五湖四海踏遍，千山暮雪看尽。就是不知道有些人啊，明明已经皇权在握，是不是舍不得？本王早已做下决定，你去哪儿，我就去哪儿。若你想万人之上，奉亲天下，本王就为你打天下。如果你想烛照芒鞋，烟雨平生，本王就陪你走天涯。启禀王爷，圣上召见王爷进宫。儿臣参见父皇。成儿，成儿，快起。哎，这玉佩，成儿可是随身带着？这玉佩是母亲临终前交付给儿臣的，父亲每年祭天也会拿着祈福，儿臣理应时刻佩戴着。很好，这些年辰儿辛苦了，不过从此以后不会再有巫后，也不会再有巫族。什么？这些年辰儿辛苦了，不过从此以后不会再有巫后，也不会再有巫族。什么？站住！师父，怎么会这样？吾后已死，巫族灵脉全毁，皇上给我们祖远周人全下了毒，我们撑不住了，少儿，你走吧。师父，少儿不会走，少儿不会走的，少儿会保护你，保护宗远。师父，师父。师父，何以至此？巫族始终是北凉王朝的一颗毒瘤，一日不除，后患无穷。朕步步为营，筹谋多年，为的就是将他们连根拔起，从此不再受其掣肘。如今整个巫族就只剩下苏慕烟一人了。
父皇，你可以为了江山牺牲所有，而我却愿意为一个人舍弃江山。风洛尘，你身为北凉王族，是朕的皇子，你手握兵权就应以天下为重。现在不是了。好，朕倒是要看看这江山你如何弃得掉。啊，王爷怎么了？跟王走。我们要去哪儿啊？隐居山野也好，浪迹江湖也罢，哪里不能去，唯独这北凉皇城留不得。走，快走。王爷，王爷怎么了？王爷，王爷怎么了？王爷中毒。皇上驾到，传旨王妃觐见。皇上，王爷中毒了，请皇上传召御医替王爷解毒。九王妃的确真情实意啊。嗯，长儿孝顺，跟丽妃的关系又深厚，所以这玉佩他一刻不离身。难道说这玉佩上……你以为只有那妖后会下毒吗？每年祭天大典，朕都会将玉佩带去祈福。成儿从未怀疑过这玉佩被人动了手脚。他可是你亲子，你为何要如此？朕怎么做并不重要，重要的是九王妃，你救不救他。陈儿身上的第二种毒虽然凶险无常，却能制约周氏下在他身上的第一种毒。一旦第一种毒解开，这第二种毒便会开始发作。要救他，除非巫族圣女的心尖之血。自作主张了这么多次，这一次婉言儿抛下你，自作主张一次，人心有数，今将皇位传于九皇子，赐封号传玉玺。
是否都在你的计划之中？包括七母的死，是否也在你的计划之中？丽妃一人之死，换得后宫安宁，王朝安宁，朕不觉得有何不妥。可她是你的妻子，是深爱你的人。爱，江山社稷，哪有半分温情可讲？朕守着整个北凉江山，敌方巫族如履薄冰。朕做的这一切，就是不希望再受到他们的制约，以及培养出一个能够手刃亲兄、杀妻自保，还能拿剑指着自己父皇的皇子。晨儿，你越来越像朕了。苏慕言，父王，我永远不会成为和你一样的人。传朕旨意，太上皇龙体抱恙，需闭宫静养，终生不得出宫。朕步步为营，唯独没算到的就是你。来人，将太上皇带出去。是你，你冯洛尘，你这逆子，逆子。圣女苏慕烟，柔嘉诚信，真敬持功，英正母仪于万国，今册封为后，与朕同体，承宗庙，母天下。从今日起，你就是朕的皇后。
是北凉的皇后。皇上，册封李生，这杯酒就当为皇后庆贺。在这樱花树下，母妃也能看到。朕相信，母妃看到定会为朕高兴的。朕真的很高兴，谢谢你让我赢下了这一局，谢谢。此生有你相伴，哪怕时日不多，也再无遗憾。慧燕，来人，陈太医！燕儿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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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让你说，燕儿，让你说。如初，落袖相伴，来时路。娉婷婀娜，你长舞，踏春心几归世母。一山红尘，千风度。人呐，人呐，来人啊！皇上，燕儿知道会日出。燕儿不能让你失落。怎么会？燕儿也没有说，因为有皇上陪着。燕儿就满足了。不要走，朕不准你走，燕儿。
不要走，燕儿不要走，燕儿。等等，等等，爱你，有把手再开的时候，燕儿，天能与你相见。不，真不真，真不真，你走。燕儿，你醒醒啊！食过鱼，年年都有鱼。吃过大堤坝，福气有安康。福气有安康。回首窗外桥